我是原治大学大数据与数位汇流创新中心的成员郑淑芬。我们这个小组是 Open Data 智慧生活团队，团队成员除了我，还有包括资管系林志玲与郭文佳2位教授，以及大数据中心的林义农研究助理。我们这个团队主要是和桃园市政府合作，借由市政府提供的1999专线与市民查报的资料进行探勘分析，并且整合外部相关的资料，例如中央气象局的雨量观测资料、公务局的道路挖掘工程资料，以及交通局的交通流量资料等等，来开发出一套灾情线上智慧系统，主要提供政府在灾害发生时候进行派工优先顺序上的处理，以及辅助民众在最佳道路选择上的生活工具。我们的团队会开发1999市容查报灾情线上系统，主要是要回应2个重要的时代趋势。第一个是近年来各国对于开放政府资料的倡议，另外一个是数据分析的新兴发展。开放政府资料可以让政府的运作更透明、更有效率，可以积极地回应民众的需求，增进公共服务的品质。我们希望透过这些资料的探勘与分析，提供政府公开资料的价值服务，创造社会价值。另一个发展趋势是数据资料分析的技术，透过各种文字、声音、影像等异质资料的整合和快速的运算，提供更准确和及时的智慧服务。运用在跟民众生活息息相关的日常事务上面，可以大大的提升民众的生活福祉。大家好，我是原治大学大数据与数位汇流创新中心的 Open Data 智慧生活团队成员林志玲。目前 Open Data 智慧生活团队主要进行1999市容回报灾情线上系统的资料整合运用，目标是以1999市民回报等 Open Data 及时融合大数据资料进行分析，以资源、环安评估、派工调度等。从桃园市容查报资料来看，可以发现道路坑洞修补的事件最多，这也反映桃园地区民众在道路安全上的重视。由于每条道路的路面品质受到自然因素，例如雨量大小，与人为因素，例如各道路的车流量的影响，因此每条道路坑洞产生几率不尽相同。透过多元异质资料的整合运用，可以预测每条道路坑洞产生的几率，作为路面品质评估的基础，提供政府后续派工维护的行政处理。特别是当台风过后，道路品质不佳的路段特别容易造成路面龟裂的与坑洞的产生。为了让民众在道路使用上有更安全的选择，本团队特别针对道路品质进行研究，并在未来提供上线的系统，让民众可以立刻透过 App 得知目前的道路的安全情况。以下以中立地区的资料为例，从投影片上图可以得知中立地区每个月的降雨情况，下图则显示道路挖掘资料与道路坑洞资料的分布情况。针对这种异质性且多元化的资料，本团队使用类神经分析方法来预估每条主要道路的品质。透过预测后，将资料进行分群，并以红、黄、绿3种颜色来标示不同的坑洞出现几率。估算结果将如这张投影片所呈现的，红色路段是最可能出现坑洞的地段，黄色路段次之，绿色路段是比较安全的路段。本团队在1999市容回报灾情线上的系统建制上，除运用道路坑洞历史资料外，未来将可参考其他外部资料，例如耗资故障资料、路段淹水资料、路面导数资料、台风相关资料、雨量资料、车流量资料、气温资料、垃圾蚊虫资料等异质资料进行整合与分析。透过更丰富的异质资料，可以充分估算出各种灾情预防的可行性。以下本团队针对2个预期的功能来做介绍。系统功能1为环境评估分析与派工调度处置，针对灾后道路坑洞的路面维护、路段淹水处置、道速通报、垃圾蚊虫环泛与交通耗资故障等进行派工处理。
该系统会根据过去历史资料进行灾后处理次序的评估，也会依据民众立即通报后的事项进行重要性的优先顺序排列处置，并以攸关生命安全为第一优先。系统功能2为预警机制处理与安全环境提供。在灾后系统启动预警功能，民众可以线上查看或透过 App 了解灾后需要注意的事项，告知民众道路坑洞、淹水路段、蚊虫滋生、导树路障等危险区域。民众可以透过系统知道灾后安全环境的提供，以保护自身安全和提供政府尽速处理灾后重建的工作。目前，本团队建制的系统提供施工地点及即时的路况资讯的呈现。透过整合道路施工与即时交通的流量这2类资料，我们可以观察每一次道路施工对其周遭路段的交通流量的影响，进而作为以后每次施工前相关道路的交通疏导作业的参考。另外，民众也可以根据这样的资料进行交通路线的规划。在本日施工地点及即时路况资讯的这个功能方面，我们整合了路况的这个资讯以及施工地点的资讯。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呢，你可以点选任何一个施工的地点，然后在下方的这个地图上面就会呈现在施工地点它即时的一个路况的资讯，作为使用者在路线规划上的一个参考。本团队也提供坑洞修补案件施工前后分析资讯功能，该功能可以追踪道路施工前后之车流量是否改善，同时可以呈现该路段过去雨量的影响与车流量的变化。在坑洞修补案件施工前后分析的这个功能上面呢，我们在这个画面的上方呢，呈现出目前已经施工完毕的几个案件。然后呢，这个当你点选了其中的一个案件之后呢，它会显现出在下方显现出这个施工案件施工前这段日子的这个雨量的变化，以及施工前的这个交通流量的变化。以这个例子来看的话，你可以看到在施工前的几天的话呢，它的交通流量呈现红色的这种现象，代表是交通比较阻塞的情况。然后之后呢，就发现这个交通流量呈现绿色，就代表这个交通已经比较流畅。然后呢，在最下方这边呢，也及时的显示出目前的这个交通流量在这个施工地点的一个状况。你可以看到这边的这个流量已经呈现一个绿色，代表说这个次的施工呢，对于这个交通流量有显著的一个改善。最后，我们也整合了市容通报的资料以及雨量、车流量的资料，来建制派工系统。在通报案件自动派工资讯系统方面呢，在荧幕的最上方呢，呈现出目前民众回报需要施工的一些地点，然后系统也会自动根据事件的一个严重的程度来提出施工的建议。当我们点选其中的某一个案件的时候呢，系统自动显现出建议的一个施工的顺序是如何。然后呢，在下方的地方呢，也会呈现出目前施工点的一个交通的流量的状况。可以看出来，这个施工点目前有一些间歇性的一个阻车的情况。然后呢，在最下方也可以看出来这个施工地点的一个即时的路况。透过上述的介绍，相信你对1999市容查报灾情线上系统有了基本的了解。这个系统主要的特色，除了分析市民主动回报的市容查报资料之外，未来将持续整合各类多元异质的数据，建立一套智慧型灾情资讯系统，提供政府与民众在台风、灾害防治以及后续环境卫生预防工作上的协助。谢谢。